谁合适啊？哎，我找找啊！都挂在这儿的。哎呦，就他合适。好。八老头。哎呦！小心点！哎呦！你这丫头啊，风风火火的，差点把我吓摔下来。哎呦，真是的。你找我来是不是九转回灵丹？有什么进展了？哎，跟你说了好多遍了，没有仙灵果是没有用的。你看我帮你试了多少方子？那我要什么时候才能恢复修炼？哎呦，我帮你算算啊。现在这仙灵果呀，在冰封森林应该是成熟了。你没发现？日前很多灵士都到了咱们这个边境了嘛。不过就你这小身子骨啊，要是贸然进了冰封森林，顶多是给那些妖兽拆牙缝的命。这么说，只要进入冰封森林，就能找到仙灵果？可是我要去哪儿找？这灵士不都住在那个云来楼吗？你要是去了那儿，伺机进入一队人马。这说不定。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就这么走了？我今天啊，可没空给你烧菜吃。哎呦，我带了酒。哎呦，这可是我让老板给我留的陈酿花雕。确实不错，确实不错。哎呦，那我就先走啊。走吧。谢了，马老头。圣后到。圣后，你来了。禀圣君，我去给百姓发放粮食，在外耽误了时辰，这才想到该准备行囊宝器赠与渊儿送行。不必，圣子已经出发了。已经出发了？听闻边境冰封森林里妖兽众多，凶狠无比，圣子可会有危险？你不用担心，玄逸和风寻也一起去了。那便好。圣子自小各类灵术一学即会，只是不通水性。若是有人陪着他，那也稳妥一些。圣子可是我们军武一族的希望，不可有半点闪失。圣子年纪轻轻，便已具备晋升灵宗的潜质。纵观乾元大陆近100年，除了穆九州，恐怕再也找不出第二个能有此根骨之人了。自从结界出现裂痕，四方妖兽蠢蠢欲动。要是我们军武一族能率先炼出仙丹，说不定能使我的灵力大为提升。想必那暗夜幽庭也绝不敢借机肆意作乱了。圣君苦民所苦，所言甚是。下月初5便是圣君的生辰，希望圣子能够顺利取得仙灵果，让圣君大悦。仙灵果，好啊！有了仙灵果，我必能炼出绝顶的仙丹妙药。唯一的线索终于有点眉目了，怎么也得试试。明天就去云来楼看看。
娘亲，凤舞，娘亲，凤舞，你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才回来？那边境城主都交代过，近期边境妖兽肆虐，特意嘱咐你不要乱跑，你忘了吗？让娘担心了。我是去找八老头了，他非缠着我给他烧肉。娘也是知道的，他有恩于咱们。娘不是经常说做人要有恩必报吗？娘，您就别生气了。凤舞，你就让娘亲省省心吧，好吗？你现在不比过去，万一被妖兽抓了去，就只有死路一条了。娘不想再看到你奄奄一息被送回来的样子了，明白吗？娘，对不起。好了好了，没事了。冷不冷？进屋吧。娘，来，我扶你。师傅，这3年来，你受苦了。仙灵果60年才成熟一次，凤舞，你必须要抓住这次机会，拿到仙灵果，炼成9转回灵丹，才可以继续修炼。师傅，那恢复灵力以后呢？我就能知道我是谁了。凤舞，世间万事皆有缘法，为师已经为你做了最好的安排。师傅，你就这么走了？再提点我几句啊！又梦到师傅了，看来是太紧张了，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。